在吉尔吉斯斯坦从事贸易的维吾尔商人被暗杀。10月19日，根据吉尔吉斯斯坦通讯社的消息，在吉尔吉斯斯坦失踪数日的东突厥斯坦商人果普尔·阿卜杜拉曼据报被8名嫌疑人杀害。周日，吉尔吉斯斯坦警方分享了有关一名维吾尔商人被谋杀的信息，并宣布抓获8名犯罪嫌疑人。据报道，吉尔吉斯斯坦政府准备交付给他所居住的国家的所有文，但是托格拉克边境口岸的中国官员不接受他的尸体，他葬在吉尔吉斯斯坦的一处墓地。东突厥斯坦新闻中心主席卡拉卡什就此发表了声明：我对吉尔吉斯斯坦维吾尔商人果普尔·阿卜杜拉曼的死亡表示深切关注，不难猜测他的神秘之子背后的力量是谁。因为残酷的中国政府继续迫害所有维吾尔族商人和他们的家属，我邀请国际公众和我们的吉尔吉斯斯坦朋友一起调查这个问题。我向果普尔的朋友和亲戚表示慰问。中国当局宣布了新的优惠政策，鼓励中国内地的汉族人移民到东突厥斯坦。中国当局为了吸引汉族人移民到东突厥斯坦，采取了各种优惠政策。根据新的规定，凡是移居在东突厥斯坦的汉族人会获得50亩土地。据突厥斯坦新闻网报道，汉族人如果和维吾尔人结婚，将获得7万元的政府补贴。美国总统唐纳德·特朗普说，与中国的阶段性贸易协定已经取得进展，该协定可能在下个月签署。特朗普在白宫告诉记者，我们认为我们可以签署有关第一阶段的完整文件。美国贸易代表罗伯特·莱特希泽也强调，该协议在这里举行的亚太经济合作组织峰会之前一直在按计划进行，但仍有一些不完整的地方。据报道，塔利班激进分子在对阿富汗北部昆都士省阿里阿巴德地区的袭击中，杀死了16名保安人员。昆都兹警察局局长阿卜杜勒·雷希特贝希尔在向新闻界发表的声明中说，数十名武装分子袭击了阿里阿巴德市中心。巴希尔说，袭击中有16名保安人员被杀，冲突中有9名激进分子被杀。他表示，在该地区针对塔利班行动仍在继续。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和俄罗斯总统普京周二在索契举行会谈，商讨叙利亚局势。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和俄罗斯总统普京会晤后举行的联合新闻发布会，两国宣布达成协议，土俄军方将协调库尔德武装人民保护部队设置叙利亚东北部与土耳其边境30公里的安全区外。两国领导人强调必须尊重叙利亚的领土完整。普京则在讲话中称理解土耳其关于边界安全的关切。